我是住在这个上面的一个住户，二楼。然后，周五晚上我在家的时候，就是听到有猫叫嘛。然后那个时候我也没有注意，因为我觉得可能是外面的野猫。然后，但是周六的时候我还是听到那个猫叫，所以我就跟我母亲下来找猫。然后就是在这边的公共区域，然后发现这边是有猫叫声。殷女士住在杭州拱墅区万家花城，小区的绿化不错，说是野猫挺多。殷女士所说的公共区域是一楼的架空层，采访时架空层的柱子里传出了微弱的叫声，听起来似乎是小奶猫。刚开始猫是在这个天花板上面，现在在这个柱子的中间，这些柱子啊，然后上面都是空的。也有在那边发现过有猫进入过这种就是架空层，给物业打了好几个电话，他就是答应的挺好的，但是就是没有人来。119那边说是要给物业先说，然后物业如果同意破拆或者怎么样，他才会过来。然后破拆的这个就是费用啊什么都是要我们自己承担的。架空层的天花板上有几个通风口，殷女士希望物业能尽快把猫给救出来。天花板那边的这个通风口打开，然后因为那个通风口里面还是有蛮多空间的，人应该是可以钻进去，然后从那边慢慢爬到这个柱子，用一个可能要做一个那种诱捕的网啊怎么样给它捞上来。它的声音一点点慢慢越来越弱了，就感觉如果再不去救它的话，它可能就永远待在里面。我自己本身也有养猫嘛，它在里面已经待了3天多了，然后也没有水也没有粮，就觉得挺可怜的。它之后如果死在里面，那肯定也会有，就是可能会有臭味出来，这样对大家就是来来往往的人可能影响也蛮大的。找到小区的物业服务中心，工作人员表示之前去查看过，当时那里面没有猫叫，然后我们也去那个反映问题的那个业主家里去敲过门了，然后他家里是没人的。物业主管表示，因为柱子是全封闭的，如果要把猫取出来需要卸掉瓷砖，有一定难度。因为这个东西我们没有把握去把它整整齐齐的取下来，你知道吗？因为这个砖它现在它是之前的时候建筑的时候，它是建好之后，我这边现在我们没有这个材料，你知道吗？那个通风口它跟那边连起来，人是进不去的，它里面是没有支撑点的，你人进去站哪里呢？它都是线路那种东西。一行人再次到现场查看后，物业主管叫来了工程师傅，考虑过后，师傅给出了方案：先把它砖这个勾掉，这个橡胶勾掉，在里面那个胶是那个鱼屎胶是脆的，你一逼它就扒一下就脱开了。确定好猫的大致位置后，工作人员用小刀割开了瓷砖四周的密封橡胶，拆了10来分钟后，瓷砖被取下，能看到一只黑色小猫在柱子的缝隙里。在最底下呀。好，你搞个螺丝刀拨一下。拨不到。螺丝刀。找个木棒。你跑到那边去了。你跑到那边去了。我就打砸两个棒。拿个钳子。拿个夹垃圾的。找保洁人员借来钳子后，小猫被夹了出来，看起来似乎刚学会走路，个头也就比老鼠稍微大一点。殷女士的母亲给小猫喂了些水和食物，她后来反馈小猫已经跑走，估计是去找妈妈了。1818黄金也记者报道。